我们马上来连线请教网红证券分析师王以龙。老王好。大家好，大家高赞。好，老王，我们先跳脱一下这个鸿海的消息，我们先来看一下郭明奇，也是另外一个盘市上的红人。郭明奇牌，今天又来了。他这次发布的报告，他不是看三 C 产业哦，他是进军到外太空了。那我们来看一下郭明奇这个礼拜最新的报告，他说呢 ，SpaceX 旗下的一家做这个卫星的公司商业化马上就要开始了，因为今年这个 Starlink 公司呢将要发射11,900多颗的卫星到地球的高低轨道去。那发射10,000多颗的卫星要做什么呢？它是提供客制化终端联网卫星通讯服务。那郭明奇呢，特别研究了一下这个产业，点名了相关的关键 PCB 供应商，竟然是台厂，一个是华通，一个是台光电。股价的部分我们等一下再来看。他已经预告呢，这家公司呢预计今年第二季到第四季 PCB 相关的零组件就会开始出货了。那由于这种航太的零组件，它的平均销售单价 SP 还有毛利率都势必会高于这消费电子的零组件，所以呢他特别看好华通跟台光电未来的表现。股价真的会浩瀚无垠吗？我们来看一下。因为郭明奇看多这两档的理由不是只有一个，他认为呢台光电呢未来还有其他的利基哦，包含了类载板订单比重会往上提升，还有呢 5G 基地台跟手机规格提高，所以毛利率也会持续往上，单价也会往上，所以高阶订单比重提升也有助于毛利率大幅的改善。那华通呢，他则是同样看好下半年有新 iPhone 支持双向无线充电的功能，所以电池容量会更大，那电池软硬板的 SP 产品单价也会往上增加，还有受惠于 AirPods 的高速成长，以及呢华为它是这个 HDI 华为 HDI 版的第一供应商，所以等于华通是一手吃华为订单，一手吃苹果的订单。那怎么看这个郭明奇牌这一次进军外太空呢？股价真的会一路往上飙速吗？其实这是我蛮意外，你知道吗？因为我们这个想说这个我们小郭啊，小郭一喊啊。这个不是涨停板就有点意外，你看这个2383的台光电居然还没有涨停啊，就让我有点傻眼。那华通呢，它是短期哦，已经这是它看多第二次，当然上一次的理由跟这次不一样嘛，这次是 SpaceX 嘛，所以两个理由不太一样，反正不管，反正它就是把华通看得很好。那我们可以看下面这张图哦，这个华通的股票，你看从它上一波、开始看好到现在，其实涨了一大波啊。那如果你有仔细这个听老王讲的话，你应该就记得哦。我常常讲这个郭大师的股票、如果你想参加的话，你想投资的话，怎么投资呢？其实它就是喊完之后，这个股价就容易沿着五日均线哦，做一个往上涨的动作。那跌破就转弱哈、站上就转强。所以你可以看华通哦，它很基本上它就是从它开始喊哦，在三月底的时候开始喊上去的时候，这个华通都没有跌破五日均线啊，都很标准的守住五日均线啊。那直到近期哦，还出现一个大量哦，这个大量哦，在这个上周五的大量，这大量低点在27.25。所以如果你现在还持有这个郭大师的这个华通，或者是你看好华通，你想做一个介入的话，其实华通短线涨已经涨很多了。你如果说你要再介入的话，其实风险很高的，因为你要看哦，你的停损怎么设定？你应该设定这个上礼拜五的那个大量哦，算是一个波段的横盘整理后的一个大量，在27.25这个地方哦，其实它目前还没有跌破嘛哦，你当然用这个地方当个停损，如果没有跌破，就可以持续往上了啊。如果你看均线呢，够看，就像我刚才讲的，这种强势往上股票就看五日均线哦，两个重点的支撑给你参考。只是我要再提醒，这个短线真的涨很多啊。倒是另外一档，他提到这个2383这个台光电哦，我们知道台光电是做这个铜箔基板，我们等一下会聊一下这个族群哦。可是你可以先看台光电这一档股票，它没有涨哦，我蛮意外的，其实没有涨。这种一喊没有涨也蛮好的，代表说如果你真的有希望想要，如果你真的想要操作的话，你还蛮有机会上车的。那我们可以先看看筹码面的部分哦。明乐，你看这一张图哦，这一张图上面有外资有投信，好、那你看这个，你觉得台光电跟外资的联动性比较高，还是跟投信的联动性比较高？似乎是投信哦。投信嘛，对，因为我把绿色的框框啊，还给你框起来，还给你那个这个叫泄题啦。打 pass 给我了。打 pass 啊，这个再打错要打屁股了。这个你看，台光电从这个投信一路买呢，我们看到一月份哦，投信开始大买哦，就一路往上哦，之前都没什么买，开始大买就一路往上。可是中间呢，我们看到在三月上旬的时候，台光电开始震荡喽。你可以发，可是如果你这时候你看外资的买超，你可以发现外资还在买超啊，为什么台光电怎么涨都涨不到？因为投信在做卖超啊。可是你可以发现，
在前一波在创造108的时候，这个投信也进来买了，也就往上。那目前投信刚好买的比较少啊，外资有在做琢磨，所以整个台光电什么时候能够大涨开始往上啊？最关键当然就投信回来大买哦，那这个股价就有机会往上。那外资小卖小涨，小买就不用看它，因为主要你要它跟投信的连结会比较大。那这是筹码面的部分，那我们再看一下这个技术面的部分哦。技术面呢就比较简单，我们可以用最近哦这两个礼拜在三月底出现一个波段的最大量的支撑哦，这个红 K 棒，我们把红 K 棒跟前一天跟后一天的这个高点黑 K 棒的高点哦抓一个连线啊，就我常讲你要画趋势线啊，所以有些朋友会说哦，这个散户就只会画线哦，所以大户就故意洗线来骗你嘛。其实我跟大家讲，有时候大户也要画线啊，如果这一档股票，你们有没有听过什么叫集体共识？就是如果大户把这档线画得够漂亮，拉出一根长红来，那市场上所有看技术面的人，所有看这个画新线的人，都会同一时间进场来抬轿，对大户来说何乐不为？如果我是大户，我就偏偏要把线画得漂亮，让你们来追。所以画线哦，是一个你身为散户，就是因为是散户，所以更要画线了哈。不然大户那些内线你也不懂嘛，你也不知道大老板发生什么事，所以你更应该要学画线。那我们就把这个画线简单画起来啊，99到108啊，就是一个短线这个台光电的区间。你可以发现它都在区间震荡嘛。那区间如果你在这个时候区间要布局，你的短线你的这个停损点就是红 K 的低点99块，这边一跌破大量支撑套牢，当然就做短。转弱嘛，那如果高点108能够站上，我告诉你就会看到我们前几天讲的这个旗红啊，也是突破区间啊，那就容易再一波大涨。那台光电的话108、哦、只要一站上去我就认为就有一波涨势啊，那也许郭分析师点名晚个几天涨哦，也有可能的啦。那讲到这个台光电哦，大家都知道他们是这个上游铜箔基板的部分，其实 PCB 最近很夯啦哦，夯到连这个上游也是涨很多。那如果你讲上游这个铜箔基板，我们要抓出来看，你可以发现6213哦，这个导播请给我这个6213的画面哦，6213的联茂哦，如果你加上这个投信哦，你可以发现它其实跟投信的这个连结比较深啊。今天大涨创高啊，算是这个族群里面第一个创高的。为什么它能创高？因为昨天投信哦由卖转买回来买了啊，所以联茂龙这个，所以如果你要操作这个铜箔基板的族群，你的领头羊就看这个联茂。如果联茂能够持续创高，我相信这个族群的，包括台光电啊，其他族群其他的个股也会跟着往上。那比如说这个是创高的股票，创高已经大涨，你就不用急着追嘛。我们看同一个族群的6274的台药哦，这是属于一个同一个族群哦，你可以发现它跟联茂一样哦，也是打到月均线之后先做一个止稳，可是联茂已经创高了。那如果你看台药的部分的话，你说台药最近外资买超多哎，为什么动不了？一样。这个族群哦，真的很有特色。如果你再把投信的买卖超给它打出来，你可以发现台药跟外资的联动其实不多的，台药跟投信的联动才是最多的。所以投信在这个部分，如果投信可以持续的买进啊，买超这个台药的话，我认为台药过前高这个115啊，也不是什么难题啊。那如果你再参考一下成交量，你可以发现哦，这个哪一天3月21号大量啊，这个波段目前近期的最大量啊，留下一个上影线115的高点，刚好也是波段最大量。所以如果能够突破这个前高，而且是收盘站稳站上、啊、那基本上也是一个突破横盘区间、啊、那对台药来说当然持续往上就可以持续看好了。那最后再来讲一档这个也是同一个族群的金居，那金居的成交量比较小，股价比较小、啊、所以这边的话你要注意的话，操作的话你如果大户可能就可以找前面那几档、啊、如果这一般你的小户的话，你可以看看小资族的话，你可以看看这个金居啊，因为同一个族群它一样是守住月均线在往上，一样你可以发现哦，你有没有发现这个族群都有个什么特色，仔细看你都会发现它都面临到一个，比如说像这个台金居啊，我们看成交量4月2号就是个波段的大量嘛，那也创了一个高点，留个上影线，所以这个族群很多股票还没大涨创高了，都是在挑，都是在等待挑战前面这个大量的高点压力，所以这个族群就看什么时候能够一起把这个大量高点压力全部站上，那基本上就全部突破区间了，未来就还有一段的涨幅哦，可以期待。好，非常感谢老王对于 PCB 族群的分析跟操作面的一个建议。